刚才在二中的旁边吃了一个巷子里的鸡架，还挺好吃的。可惜啊，就是在室外吃有点冷。其实我17年的时候来秦皇岛也吃过一个凉菜，也是在室外吃的，不过那个时候是9月，相对来说还好点。现在12月在室外吃东西确实很冷。然后现在又回到了河北大街上，然后就一路向西，直奔燕山大学了。这可以说是我在秦皇岛的经典路线啊，从市中心沿着河北大街，然后一直到燕大。只不过上学的时候燕大是起点，毕业回来之后市中心是起点，反正都一样，也是走了好多遍，不管是坐公交车啊、打车啊，还是骑自行车，无数遍。刚才那个鸡架啊，哎呀，肉有点少。鸡架 chicken ribs， 它没多少肉，我感觉我可能还得再吃点主食。一会儿看吧，看路上有什么主食，或者说到学校吃点。那个是在四道桥，然后现在到了嘉汇超市，这就已经有点远离这个城市的繁华了。给你看旁边这些喇叭什么的，那些广播都没有了。我以前最疯狂的一次，好像也是冬天，2007年的冬天，我还曾经从市中心跑回过燕大。那个时候也特别喜欢跑步。这个海鲜居也是老饭店了，虽然说从来没来过。哇，加油加油加油！还有10几秒钟。我记得以前这儿不是自行车道，以前这儿是这个人行道，是铺砖的这种啊，现在变成自行车道了，还行，比较方便。还有以前这个桥好像没有这么窄啊。哦，以前这儿连自行车道都不是，这儿就是个桥墩。啊，还行还行。红星美凯龙，19年的时候来过一次。哎，我还以为多神呢，我里边都是卖家具的，空荡荡的。
儿，先拍到这儿。好，这个现在就到了汤河公园了。从嘉汇到汤河这边啊，楼全是新的，都不认识，所以没怎么住，而且还有好几个工地。看到我后边，现在可能在汤河这边啊，要修一个桥，可能是要横跨河北大街的桥吧。哇，汤河现在白雪皑皑啊！我记得很久之前，在刚上大一的时候，曾经和王旭子来这块照过相，这块倒一直都没怎么变。还有这个现在叫什么假日酒店，我记得那会儿这个叫维多利亚港湾，我觉得是个非常高级的这种一个住宅啊，住宅还是公寓我也不知道。现在看起来就很普通了，而且秦皇岛的这个路上吧，按理说是已经清了积雪了，但是零零散散的还是有那么一些，所以有的时候突然不太方便了。秦皇岛也是随着大城市啊，路建得越来越宽了。对这块的话，对，我记得以前那儿是有一个中国联通，对，现在还在。中国联通一般不会搬，以前办宽带什么的还得专门来跑一趟。我记得那个时候刚通的那个叫光纤啊，可以下载速度到1兆每秒，我当时觉得特别神了。那个时候下载都是几十或者100多 KB 的，1兆每秒下载速度基本上就是属于一个超快了。市监局，这是李佳龙他们单位，他们这应该叫单位，不叫公司啊。然后就应该是那个大上坡了，一会儿再录。现在到了这个大上坡了，后边这个宾馆，以前我跟我妈还住过，就是还是08年来秦皇岛租房那次嘛，我妈跟我来的，她另外一个学生找的这个宾馆。从这个大上坡开始啊，就是一堆高校，有什么中国环境干部管理学院、建材学院、河北科技师范学院，然后燕山大学、河北科技师范学院欧美学院，啊，一堆这个，哇，这个大上坡的雪还没有清啊。有点危险。其实这段不应该骑自行车了，但是都已经来了，来了。右边这块也全都拆完了。然后以前我骑这个大上坡就感觉很有挑战了。当然下坡的时候很爽。反正以前回学校的时候骑这个大上坡，就一直跟自己说，坚持一下，只要上了这个坡，就离学校不远了。其实这儿应该已经算是正儿八经郊区了。其实，估计在老秦皇岛人眼里，这儿的人如果去
市中心的话，就叫去趟市里。但实际上这2年啊，就是这块也盖了很多的新楼，尤其是燕山大学旁边开了个大商场，现在给燕山大学搞得像市中心一样。然后你看这边正在盖的，前面那些新楼已经盖好了，也是就是正儿八经的，有点像什么购物啊、餐饮啊什么乱七八糟的。以前这块都是小平房，不仅是民宅，而且是比较差那种民宅，是村里的那种民宅。然后这边往左拐，建材学院嘛。以前这儿是有很多卖小吃的，我喜欢来这儿买炸串什么的，现在都没了。然后往右拐这块，这个应该是到了东北大学秦皇岛分校。行了，先录到这儿吧。好，现在就从这个坡的顶端啊开始往下走了，但是往下走不了多少。现在呢，在路的这个右边，确切说是路的北边，就是河北科技师范学院。我以前啊，大2到大4住在这儿，我进门就是从这个小门进，现在估计是进不去了。别说小门了，我估计大门我也进不去。我每次来的时候，都会来我之前住的这个院子看看。这次是不行了，因为这个院子它在河北科技师范学院的里边，你进不去学校，你也进不去这个院子。那个院子名义上是燕山大学北校区的家属区，因为以前河北科技师范学院后边那个，就是现在它的那个，就是那个校区，它是燕山大学北校区。但是后来燕山大学西校区建好了之后，北校区的，就是所有的老师还有学院，就是其实成人教育学院就搬走了。哎呦，只剩家属楼在那儿。所以说，其实这个感觉是一点都不像燕山大学，就是河北科技师范学院。这是它的正门，正门我也经常走。走完之后，从那儿不是有个地道吗？就这个地道，从那儿下来之后到马路对面那个奥体的那个广元超市，经常去买东西吃，或者买菜啊、买肉什么的。回来之后，从地道上来，再从正门回去。估计现在所有学校都是严查这个外来人员进入。像我这种呢，既不是校友了，也不是在校学生，就跟这学校其实理论上说没有任何关系的，只是曾经在这里边住过。所以说估计是没戏了，我估计肯定是进不去。再往前走点，过了马路就是燕山大学了，就离得很近。那新开了个商场，茂业新天地。它的贸易，以前这个茂业新天地全都是那个什么，就是当地的这个城中村啊，就这种。其实不能叫城中村，它就是个村，这根本也不是城市。结果现在整了，你看还有个星巴克，你看，哎呀，这商场还不小。先录到这儿，一会儿到进了燕大。好，现在真的就是快到燕大的侧门了。这边还有城市之光书店嘛，以前经常来这儿。然后咱们从侧门一直骑到正门啊。今天这个就算录完了。这一路骑的真是有点累啊，而且还出点汗。这么冷天出汗，该不会感冒啊？哎。不过他这要是有侧门的话，我从侧门进也行。其实侧门反而更熟悉一点。那行吧，今天就这样吧，我从侧门进。